用教就会有结伴的明白价格的观念多自然、对位是对品味不勉强频率都调整好才能够进入那别想的再困难其实它真的很简单只要抛开亲友观念就能无为而治 My friend 别迟疑就是你还站在原地假装明天不会有人去理会本国变少了氛围已经蔓延四周还要我去提醒那就不对咯你难道没有发现那骨头里好像开始让人家快乐发酵可是对节拍调动的灯光赶快跟上了速度已经继续拍，不要停。